霍建华最忘不了的女人不是妻子林心如，而是曾一起同居过的她。说起著名的帅气演员霍建华，想必很多的女粉丝都非常的喜欢吧。打娱乐圈的霍建华可是有着非常不错的口碑，不管是长相还是演技，霍建华都非常的瞩目，因此霍建华而是备受观众的喜爱。出道之后的霍建华也是拍摄了许多的经典作品，而如今的霍建华而是早已经结婚了，妻子就是非常著名的演员林心如，长相也是非常的好看清纯，两人早婚后也是非常的幸福，在外人看来两人就是娱乐圈的模范夫妻。但是在霍建华结婚之前，他有一个旧爱，而霍建华最忘不了的女人就是演员陈乔恩，相信很多的观众都看过她的作品吧，也是一个在娱乐圈有着漂亮长相以及精湛演技的演员，很多人也是非常的喜欢。当时的两人在一起拍戏的时候慢慢的有了感觉，之后霍建华也是和陈乔恩在一起了，霍建华也是帮助了陈乔恩很多，之后两人就在一起同居了，最后还是分手了，希望霍建华越来越好吧。